粉去骂别人。你没看棒球哦？没关系，那你跟我一起看吉祥物，他真的很可爱。Kiro 发现我的截图有一个 bug， 你要等我一下。我在想说这个上面，那个类组上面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。你们没有看棒球没关系，因为我其实也不太懂。那啊，我就会在。有阿威也有去现场看过，他说想要叫我跟他一起去什么？有泫雅的那一场，在哪里？在台北。那时候 Key 有空的话，我们可以一起出东西。什么时候啊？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啊。8月3号、4号，前提好像是要讲是新庄吗？还是天母？新庄还是天母？大巨蛋，大蛋，大蛋，大巨蛋。8月3号、啊。你要大蛋哦。8月几号？3号。八月。他说3号或4号姨母鸡斗。他忘记了。干嘛？3号、4号2天？哦，2天都有泫雅，3号或4号。他说不知道是不是2天都有哈。大巨蛋蛮舒服的，去过。会很去那个风吹雨，会不会很热？对，不会，还有冷气啊。好诶，大巨蛋。我每天的状态就数一声：困数、烦数、气数、笑数、热数、累数、穷数、无聊数、数理求生。我好像今天也经历完了。那个太热的时候气数。气数又热数，然后穷数，都要跟大家讲一句话，你看我很穷对不对？没有，其实可能没有吧。你们聊天室想玩的话，可以一起捡垃圾哦。如果有想要的话，我再贴东西给你们。我现在要去看鱼头的现实动态了，好可爱啊！有人要进去看鱼头。台南精英酒店，鱼头也在，太可爱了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，有鱼头的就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好可爱。我喜欢鱼头，看鱼头，我的头都不痛的，懂？哦，我的眼睛！不是有眼睛，就是淋浴巾儿。谁知道？啊，不过我最常看的剪辑视角的话，应该是猪猪公主，阿萨奇大人，都看萨奇视角。喜欢猪猪公主，觉得她好可爱哦。我也想跟她一样可爱，但是我觉得我已经很可爱了。我为什么想敲安迪？我撞到了。我可以了，我已经叙述大花。大花，哦，所以是8月3号还是4号呢？要怎么查？不知道呢。八月大巨蛋，你可以查，
八月大巨蛋棒球电影。八月来台开场，阿雪。六月五号报道写说，中信棒兄弟球团将于八月三日至四日于台北大巨蛋举办 K 歌主题日。今天公布八月三日场次邀请泫雅，就是八月三号，好像是八月三号。中信兄弟主题周先后邀请顽童 Energy， 接下来邀请泫雅，对，八月三号。Kiki 是八月三号，何时要抢票？不知道哎、欸。阿威说要抢票，对不？啊，阿威说要抢。可以去录影给我看。可以，我录妹子给你看。录妹子。好想要跟多辉 give me five 哦。那你要去那个啊，乐区。好想他转头跟人家说话。那你要坐在法香区。法香区吗？可是那一天如果没有他，我就会变成脸臭区。咦？录话了吗？要。哎，选了吗？嗯，真的 OK 呀，出花了！各位聊天室看好了，教你们怎么如何正确捡垃圾，懂不懂？那你们说啊？哦，奶鸡哦，你不是在打棒球？那阿威前几天玩那个捡那个不是捡垃圾，阿威前几天玩那个棒球，然后跟我说我现在24分，我想说这个不科学。一点都不真实，什么叫24分？我第一场要给我，嗯，啊，后面呢？一人十分嘛。我是怎样啦？那我们只能拿梯子，请拿梯子出来的，回去。我已经出来了。喂，回去。走另外一边没关系。还有很多条路可以走。哎呦，哎、欸，安迪好像又不用了呢。有啊。啊哈！他骂我，他骂人家。我只是说哭腰啊，不恭喜啊。他怎么知道？他怎么知道我肚子饿？啊，你不是吃了吗？不知道哎、欸，我只能。有点危险，有点危险。请说。左边歌剧，右边枪塔。啊。选一个，左边。我这个打得了吗？我这个打得了吗？我不知道。啊，不然我速，我来。啊，四，Let's go。可是我没有铲子啊，我刚死了。我身上是空的。安西，左边。来，我来。我们穿墙追他。好像没掉哎、欸！出来 ，K 线出来！哎，顶拿铲子，顶拿铲子，你有没有铲子？我大西瓜，我去拿。没 ，K 还有吧？等等，我去拿铲子，等，我要教聊天室怎么打车距，我堪称是车距中的。顶级 KO 的，我怎么会拿玩具锤出门啊？我要拿大宝剑 K， 我拿大宝剑，我来啦！我特别厉害，我特别牛逼。等我一下啊！走错路！哦，
来了来了来了，我来了。希望有人看到阿咪用心教学。他那火箭发射器了，一发就死。人，人嘞 ？Kia， 我已经甩掉他了，我不知道他在哪。这有好多假门，左边也有枪塔。右边有枪塔，不是左边。哎、欸！啊！啊！啊！有蜘蛛哎、欸！蜘蛛船走嘞、欸！哎、欸！哦。Kia， 你在哪里啊？哦，你安喏 ？Hello， Kia， 我没有手电筒，好黑哦。哎、欸，啊，那边有个羊羊，那边有个羊羊，看到羊羊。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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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啊！那 Kia， 最好的，最好的。我一起，我一起。那牛牛啦！哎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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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猫！猫！好哎，牛牛！啊，这边没路哦，那你真走那边呢？可是那里也很危呢。后门怎么走啊？要带楼梯吗？没有呢，不管就是要回去拿呢。Oh no！ 要回去拿。你回去补个血吗？补啊！他没咬到我啊！我把你去传送门，他走，他传走啊。哦。那安迪这给你，我去拿。啊？啊，你要拿？我顺便放东西呢。我有捡到那个板板。哎呀，你好不？你好哇好。晚上好。就先放。哎。安迪给你。给你穿。捡到东西。火箭发射器吗？应该不用。不用吧。啊，什么东西？哦，出发，梯子人，超人。梯子，好。走啊，走啊，呀呀，一个波呀。要上去 ，Licky。这个刚才没挖到呢，输给呀，挖到挖到挖到，等我。啊！前面等。让我躲。可以，可以。有只羊上，哎。哈哈哈！不要放这么高。哦，要这么高是不是？嗯，来吧，进来吧。啊，小啦，哎呦，啊，不要推哦。跳跳跳！这里怎么好像？骇客工具，要设计。对啊，刚刚他跑回来了。对啊。厉害哦！下面好像没东西了。没东西啊，我看过了。哇，又没路了。那好像就没了呢。对啊。哎呀，检测了呢。哭了都。我杀虫吗？连杀虫都没有。对啊，为啥？可是里面有怪，那、啊、外面怎么了？
外面直接 peaceful。哇！哥哥。我在楼下，我在楼下等等我。我在车顶。好好好。阿干，我没有喇叭，不然我赢。啊啊啊！有人被吃了。他跑进来了。那我们只能等时间到自己开船了。可以摸他吗？正在啊，你可以偷偷摸摸，偷偷摸摸。因为他不在里面。哇，狗狗两只。他不在里面啊？他在里面吗？两只啊。不是，进来直接开场不就好了？我要逗他。耶耶耶耶耶耶耶，嘿嘿。呀。有两只吗？有两只、啊，一直在船头，一直在旁边跳舞。很久没看到狗狗，看一下狗狗啊。哦、啊，那可以直接进去啊，啊不然大家等开战，你们要看狗就是。不是还会有那个什么机器人吗？都没有看过。上次我们看到很多次了。叫死掉的人投票开船。原来是啊，我们太久没看到狗了，现在投，哎呦，西瓜汁嘞，特别兴奋。啊，提狗。你可以投票啊，如果你啊，你们不是在看狗吗？可以的啦，投下。你们气呢？阿呆。你死掉才能投啊，我们投不会投。嗯，我要看我没有投票键。只狗在里面啊！对啊，没错。打咩打咩打咩！就说你们上面，我们不是过了，我没有赢啊，我刚没赢，我刚蹲在上面。我也没赢啊，我刚刚只是走过来，想说奇怪，怎么有一个沉重奖？因为你们在上面啊，有妹妹，我在下面，哥哥，我在船底下。感谢心追随，感谢花猫的追随，我是阿米老师。我是外星羊，是灰叔。零啊！下面有委托网站可以看哦。狗狗很聪明的，狗狗。你和我喝，叫你花猫猫可以吗？还是要叫你 Hime？ 为什么我们一点，我们十二点还没投，还没那个啊？就说一点啊。是哦，为什么会十一点？奇怪了，魔主吧。哇，那个头发，你的头发都快把你打下去了耶！酒壶，酒壶好像，酒壶好像哦。没有障眼池吗？哎、欸，你跟我说冷气坏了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有障眼池吗？哦，我不太清楚。Alert! Closing the ship's shutters. 哦不，九湖的冷气坏了，怎么办？有请人修吗？这天气坏了。安迪，你怎么死掉了啊？看我腰啊！哎、欸，
安迪你开船，我要去拿奶鸡给阿威。不知道这几天行不行？你是说能不能修还是什么？你。哇，有一个一班长，他有球棒哎！哦，也会抽球棒，突然想了，挑人啊！哦，也会挑。怎么一番上也在抽那个鬼东西啦？奇奇怪怪，奇奇怪怪哦！是棒球的东西啊，包包啊，哦、腰包啊。OK。运动毛巾。热死！我这边建议安迪直接帮你装一台新的呀。到底要干我啥事呢？啊！互帮互助呗。这个是选完了咪？还要继续这张吗？我们好像要去洋房，可以去另外两张哎，500跟650的图。没可可啊，还是你全卖？等等，全卖看看。好呀。EX 看。走了。走了。1500，什么1500？啊，修冷气1000。他说谢谢安迪，不说谢谢安迪。好。1500，没有1500，不是不一样的人讲的啦，我也不知道1500是什么。哦。等等等，我也是，哈哈。哦。干那乖乖呢？干那乖乖呢？奇奇怪怪的奇奇怪，奇奇怪怪。你们还没来吗？我走在船后面，我看错地图。没事，我要来了。哦，芋头还没出发，好。啊。都啥呢？咪又来了。有点破土。龙猫娃娃。是那个老鼠。啊靠，是娃娃而已，没了。一个。手电筒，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。喂，左边探索完毕。哦。右边呢？这边探索完了吗？
还没。火箭发射器，哎、欸，哦。有车具，我马上给他蹦嘎！有尸体耶，要救吗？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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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要死！信号弹！啊，这个尸体也五块钱而已，切！别这样切了！他长得好像我，我有大仓，他就是你。你就是他，这样吗？远程雷达的，哎、欸，哦，你捡起来，哦，就是这个、欸，冰冰棒棒，冰冰棒，就是玩具船，冰棒冰棒冰冰棒，噔噔噔，哎，又是龙猫娃娃，这里是卖娃娃，那么多娃娃。你们是有带铲的啊？这里有个门。嗯。我没。哎、欸，有狼狼。上次你在哪里？我娃娃炸掉了，我在跳过去，再跳过去，大仓。啊。啊。好，我看到。你都要跳过去。应该可以。我52磅而已。我在这边等你，那个大手把我视线挡住了。我怕等一下就一去不回了。我现在身上全满。哪里呀、啊？我很肥。哎、欸，走进去，有个门。好像是真的。真的是啦，那等一下就不用走后门啦。有点紧张，耶、yeah! ！嗯，又虫虫哎，干他！好呀，啊输了，我特别厉害。虫虫 kill 了，杀虫剂拿来，有几率敲死人，我知道啊。之前不知道谁被玩具锤敲死过，那么危险的玩具。对啊，我身上全满，我先回去放，等我一下。为了去。找管家，我们要存多一点。但我刚刚差点发射那个发射器，那会不会把我们都炸死？会。哎、欸，这个是我的假人。Oh shit！ 哈？哈？懂啊？我炸到我的小指头。真是直逼。嗯。他的这个手电筒还是好亮哦。嗯。要看假人的树叶不在。他说他想看假人。还有哪里没探？我记得，哎、欸，算吗？不知道哎，看一下。还是Q蜜在船上，你去看就好。哦，好。记得好像没什么路，剩一点点呢。哦。对啊，这边就是那个啊。哦。Q蜜来敲的那个地方，然后又要跳、哦、跳跳啊。那就没了。对啊，跳跳啊。撤。没喽，没喽。又没了。没喽，跳。没弄龟。啊。什么？就是梅弄龟，梅弄龟到底是香瓜还是哈密瓜？梅弄香瓜
哈，江哈，哈咪哈，阿拉瓜知道，阿拉花瓜还是两个都是都一样，还是是安迪瓜，哦。小瑶，我看你好像很懂这游戏。那什么瓜？哎、欸，我刚刚听到沙虫哎、欸，沙虫在我们开走才出来。不是芋头肚子饿吗？哦，那挺大声哦，安迪。啊。小瑶是不是你的？